真般配。你是越发的不知廉耻了。过奖了。我听说王爷曾经喜欢过一个凡人，行止神君后那个凡人究竟分神似的。没想到你年纪轻这么爱谈笑，我可以查一个。别怪了，谁能想到向来以沙雕著称的林更新竟会在与凤行杀青时哭得稀里哗啦。那天周围的笑声有多大，他的内心便有多痛。最好笑的是，大兴一边抹眼泪一边偷偷看向身旁的赵丽颖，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林更新的不舍。而林更新对赵丽颖的不同，早在拍摄《楚乔传》时便出现端倪。所以就有一场吻戏，然后拍完之后一条之后，我看了一下回放，我觉得不是很好，说想再来一条。行不行，你说小心我们再来一条吧。然后旁边的工作人员说他跑了，他回房车上去了，捂着脸跑了，脸通红。没想到只是一条简单的清水吻便会让林更新害羞到满脸通红，难怪当初的星月 CP 会让大家磕得醉生梦死。并且当时楚乔传宣传期间拍摄的杂志也是引导第一次和男明星尝试婚纱风格，之后林更新更是在评论互动时矮人包小赵星，而赵丽颖则是回复他大新公子狗子。而拍摄星月冰湖诀别戏份时，林更新还专门用狗狗配图安慰银宝，他也是唯一一个在大年夜配合赵丽颖发出全套可达鸭表情包的人。看似不经意的小细节却将林更新对赵丽颖的偏爱展露无遗。当时楚乔传发布会时，林更新还专门送给赵丽颖一个二哈抱枕，而银宝则送给大兴一大束辣条花。你睡觉当枕头吧，这束花一定很贵对吧？对，就是一部戏的辣条都还给你了。并且他还曾表示自己接下楚乔传的原因就是因为女主是赵丽颖，想来也是因为当年宇文玥和星儿的悲剧结尾太过深刻，才会让林更新不顾全网反对接下与凤行。并且为了弥补当时楚乔传的缺憾，这一次的与凤行埋藏了很多从前的暗线，原来他们本人也无法释怀。星月 CP 终于要以另外的形式重现在大屏幕。觉得很多时候在那个戏里有一些遗憾的东西，可能在这部戏看能不能给它找回来，因为毕竟很多还是当年的观众直到现在还有对这个戏抱有一些小小小的遗憾啊和诉求，他们都在网上给讲了，那我们尽量的去设计一些什么东西算是比较好的结局啊。真是愈发期待3月18号与凤行的见面，不知剧中的两人又会碰撞出怎样的火花。